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绝美85花争夺战，引爆观众热血期待。2023年可谓是普女热潮的一年。过去一年来，资本大佬们不断力挺和包装些有潜力的普女演员，给他们提供了更多的机会和资源。其中挺明显的就是普女的时装剧、古装剧、仙侠剧接连播出，说明大佬们开始利用资源捧普女，希望吸引更多观众关注整个中国电视剧市场。虽然有些普女的作品评价不怎么样，但还是有很多人喜欢且支持他们。可惜年底的时候传来坏消息，明年85花们全都上新剧了。这个消息对喜欢85花的观众来说太棒了。过去一年里，85花们的作品虽然不多，但都是上乘之作，每部都很火爆。明年85花们要竞争激烈，他们的新剧和普女们的剧都将同台竞技，希望他们能继续发挥出色，给大家带来更多好看的剧。唐嫣的新剧《繁花》成为热点话题。这部剧讲述了90年代初上海的故事，主角阿宝从小混混变成大老板，还和三个女人有感情纠葛。这部剧不仅讲了阿宝的人生和感情，还有那个时代的社会变迁和生活改进。选角很棒，由唐嫣、胡歌、马伊琍等主演，肯定会让观众看得很过瘾。唐嫣在这剧里演的是个喜欢阿宝的女人，但不是主角，角色戏份不多，所以在分量点上稍微逊于其他85花。可即便繁花配置高档，王家卫拍文艺片很厉害，他的电影在金像奖上获奖不断。但这次他涉足拍电视剧，肯定引发了不少讨论。大家都在猜测，这次王家卫能不能再创辉煌，或者会不会摔跟头。这部剧的演员阵容厉害哦，有胡歌、马伊琍、辛芷蕾这些实力派，还有唐嫣这种年轻演员很火，尤其是年轻人里很出名。但是啊，演员的水平有差距，这四个主角里，胡歌和马伊琍演得好，辛芷蕾独特气质和表演吸引人，就是唐嫣有点尴尬，演技没到预期，还被人说尴尬。不过嘛，每个人都有优点和缺点，只要能发挥自己的优势，表现就不会太差。作为观众，也要多给演员点耐心和理解，他们也在辛苦拍戏，为了做得更好一直在努力。自从唐嫣和罗晋结婚生娃后，她的影视剧产量少了很多，特别是生完孩子后，她更是主要忙家里事儿了，所以很多粉丝都期待她能有新的作品，想知道她这段时间都干了啥。最近唐嫣终于公布了一个新作品，那就是她重返荧屏的大戏《烟云台》。这可是她婚姻后的第一部电视剧，不管对于她自己还是观众都挺重要的。唐嫣虽然是中国一线女演员，但在《烟云台》里她还当了制片人，这对她也是一种职场上的突破。最近一个热门剧集，唐嫣主演的《三体》，刘慈欣同名科幻小说改编，演员阵容豪华，唐嫣演技好，不少人希望她能凭此剧回到正戏，也有人担心她会回到古偶剧老路。12月27日剧集播出，就知道结果了。另外，还有一部值得期待的剧集，刘亦菲主演的《玫瑰故事》，讲的是黄奕梅一生和四个男人的各种情感，最后找到自己的生活。戏剧情色丰富，演员阵容强大，很多人都盼着这部剧能火。但到底能不能火，12月27日就能见分晓了。《梦话录》和《去有风的地方》这两部热门剧让刘亦菲的演技备受赞誉，她的人气也水涨船高。自去年起，刘亦菲不断尝试不同角色，无论都市剧还是古装剧，她都能驾轻就熟，完全展现了自己的本领。她的演技和容貌都深受观众喜爱，较之其他85后女星，她已遥遥领先。未来肯定还有更多影视作品等待她，期待她带来更多惊喜。虽然比起其他85花，刘亦菲的热度和影响力稍逊些许，但观众对她的喜爱却不增减少。特别是从2005年她在仙侠剧《仙剑奇侠传》中的赵灵儿一角开始，她的工作重心逐渐从仙侠剧偏向了电影。尽管在电影领域成绩不算出挑，大部分作品收获的票房也不算多，但他用实力证明了自己的价值，在娱乐圈中稳居一席之地。尤其2017年被选为迪士尼电影《花木兰》的主角，这不仅让他事业更上一层楼，也成为华语娱乐圈的耀眼新星。最近电视界大热的电视剧《玫瑰故事》是改编自著名作家一书的大作，他的厉害之处就在于深入揭露了女性在社会的困境和挣扎。一书笔下的女主角很有个性，独立勇敢，这种精神也正是现代女性所追求的。如果电视剧忠于原著，突出女性能量崛起的话，玫瑰故事就真的能成为大女主剧。还有就是，这部剧的演员阵容强大，
包括霍建华、林更新、彭冠英、林一、万茜、朱珠、陈瑶、张越、蓝盈盈等，每个演员都有独特的魅力，剧情也很吸引人，相信这部剧会火。赵丽颖因在热门剧《知否知否》应是绿肥红瘦中的出色表演，拿到了第26届中国金鹰电视艺术节金鹰奖，一度引爆网络。她那精湛的演技和对角色的深入解读，赢得了观众和业内人士的一致好评，也因此获得了多个电视剧界的重要提名，包括拿过多个大奖，如白玉兰奖、上海电视节白玉兰奖最佳女主角等。另外，赵丽颖还参演了古装剧《与凤行》，这个剧翻拍自九鹿飞香的小说，讲述了沈黎和邢芷这两个神仙之间的美好爱情故事，一经播放便赢得了大众和业内人士的高度赞扬。赵丽颖凭着自己的实力和优秀的作品，一直都是大家关注的焦点，她在演艺事业上的成长和进步同样得到了大家的高度认可和赞许。赵丽颖主演的《风吹半夏》和《幸福到万家》在电视上大火，收视率杠杠的，这两部剧给她赚足了眼球，口碑也不错。但在人们惊愕的目光中，她却没接着拍类似的剧，反而选择了拍仙侠剧《与凤行》，这决定让人大惑不解。她那么擅长年代剧，观众又那么喜欢她，所以好多人都不知所措，猜她为什么会转拍这个。有的说她要换种口味挑战新风格，有的说别的原因导致她接下了这部戏。不过，无论怎样，大家都挺想看看赵丽颖在新剧里的表现的。赵丽颖和林更新搭档确实给观众带来了惊喜，弥补了楚乔传的遗憾。他们都成功转战后，为啥还要选择古装剧，尤其是轻松的仙侠剧呢？纵然《与凤行》目前的筹码不如前两部，但令人意外的是，央视和江苏卫视居然双双花大价钱买下这部剧，这也让人对这部剧的后期表现充满期待。看来这部剧的实力确实不能小看。杨幂出演的《狐妖小红娘》月红篇是大陆热门的网络电视剧，改编自同名漫画。这个剧讲述了中国古代两个家族，实际上是命中注定的恋人的故事。共有三个小故事，分别是月红篇、王权篇和竹叶篇。杨幂主演的《狐妖小红娘》月红篇就是其中之一，男主由中国内地演员龚俊饰演。《狐妖小红娘》月红篇的内容是在中国古代，涂山狐族的大姐涂山红红和东方家的后裔东方月初相遇并相爱的事。杨幂扮演的涂山红红受到很多观众的喜欢，她是涂山狐族的头，也是一个心地善良、乐于助人的老大姐。她和东方月初在一起时，展现了她的好心肠和勇气，也表现出了她对爱情的坚韧。总的来说，《狐妖小红娘》月红篇是个值得一看的网络电视剧。除了好的剧情和演员表演外，这部剧还揭示了中国古代文化和人性之美。如果你对中国古代爱情故事和传统文化感兴趣，那就别错过这部剧。这部剧太牛了，主角是两个超火的明星，配角也都是厉害角色。比如郭晓婷、魏哲鸣、胡连新、温峥嵘、祝绪丹、杨世泽、陈瑶、毛子俊、陈都灵、张凌赫。哪一个拉出来都能撑起一部低成本仙侠剧，简直就是大手笔啊。由此可见，这个超级 IP 真的超级吸引人，能引来一大波粉丝和原著党，剧组这下有福了。只要有这么多铁粉和原著党撑腰，市场竞争力就比前几部强多了。这也难怪这部剧有望成为爆款。据最近爆出的消息，演员们主演的科幻大片特效很不理想，让粉丝十分失望，有些人还指责制片方，骂得官微都关评论了。有人透露说，原本电影的特效部分已经完成开始后期制作了，但因为有些演员要回剧组补拍一些戏份，结果特效就被耽误了。目前看来，狐妖宇宙的发展不太明朗。月红篇是这个宇宙的首作，已经花费了不少的资源和资金。可是，这部作品的反应和口碑有些争议和问题。若这部作品不能得到预期的市场和观众认可，那么接下来的王权篇和南国篇就会更难了。杨幂，中国明星、影后、制片人，粉丝超多，影响广泛。她是仙侠剧的常客，过去几年都在仙侠剧里打拼。不过，虽然杨幂演技被大家赞赏，但她近年来的仙侠剧，比如《狐珠夫人》和《扶摇》，成绩不如预期，有些人开始怀疑她的实力。所以，我们来看看杨幂在仙侠剧里面的成败得失吧。过去几年里，她在电影和电视剧领域都试过水，比如2019年的《爱的二八定律》和2020年的《刺杀小说家》，她都露脸了，但评价都不咋地，没给她带来什么认可和曝光。连他自己和外人都觉得是转型作品的2020年电影《宝贝儿》，虽然引发了一些关注，但是在电影圈的口碑并不如预期，也没让他在电影圈更受欢迎。
刘诗诗凭借《狐妖小红娘竹叶篇》再次证明了她的演戏能力。尽管和杨幂在这部剧里都尝试了高难度角色，但她的演技得到了观众一致点赞。杨幂这几年虽然拍了不少剧，但都没能达到《仙剑奇侠传三》那样火爆，导致观众开始质疑她的演技。不过她公开表示一直在努力提升演技，期待在将来的作品里带给大家更好的表现。不过，这个叫做《狐妖小红娘》的动画片，讲的其实就是人和妖的事，而且还是在500年前人妖关系很敏感的时候。主角就是两个大家族的老大，东方怀竹和王权红叶。这二位厉害就厉害在既有超能力又有超智商，为了拯救自己的家庭，为了让一气盟恢复元气，还为了改善人妖之间的关系，他们一起奋斗，使战乱得以平息。这就是竹叶篇的大致内容。《一念关山》是朱瑞斌导的一部古装武侠剧，由刘诗诗、刘宇宁领衔主演，还有张云龙、吴宣仪、狄潇文、寇明昊、沈月、陈玉琪、丁禹兮、张若楠、孟子义、彭小冉、周杰琼等。剧情就是女侠颜之夏和大将军关山携手千里护家园的事，但因为制作和剧情有点问题，这部剧没能满足观众期望，成了一部口碑不佳的烂剧。生完孩子 1.5 年后，刘诗诗主演的电视《流金岁月》热播，大家再次看到她。可惜这部电视剧反响不如预期。该剧讲的是女人互相帮助共同成长的故事，被称为女性版三十而已。刘诗诗演的是职场女性，演技备受好评，只是这剧没引起太多人注意。但她又来到观众面前，这次是个女刺客，预告片里的动作戏超赞，给大家留下深刻印象。同样的，有部剧集本来拍完了，结果被通知的回去补拍。遇到这种情况，大家都很懵逼，猜不透到底是剧本的改，还是拍摄中出了别的什么问题。目前还没啥官方解释，只能继续等消息。传言月红篇将在明年第三季度播出，但竹叶篇则还没公开啥消息。85花回归电视剧这事儿，不仅能让观众们看新剧，也考验他们的演技和号召力。咱好好等着瞧吧。咱们想想，这五部电视剧为啥能闹起热议，让人拿出来比一比呢？还不是因为主角人气爆棚，影响力超大。看这五部大剧，就像把同样的四菜煮了五道菜，每一部都是大手笔。无论是场景布置还是演员选角，都特用心，每一部都有成为爆款的潜力。所以，大家会全面的比一比剧情、演员表演、制作质量等等。这场绝美的85花争夺战即将掀起，剧情的高潮如火如荼，吸引着无数观众翘首以待。每一幕都充满刺激和悬念，将观众带入一个情感过载的世界。演员们的出色表演和扣人心弦的剧情设置使得这部大戏备受期待。85花争夺战的创意和深度将成为大剧的一大看点，剧中人物的复杂性和关系交错让人屏息凝神。观众们可以期待一场真刀真枪的角逐，每一位角色都在这个大戏中展现出不同的一面，使整个故事更加丰富多彩。剧中的紧张气氛和出人意料的发展让人们心跳加速，仿佛置身于85花争夺的漩涡之中。导演和编剧的巧妙设计将给观众带来一场视听盛宴，不仅挑战他们的智商，更考验他们的情感底线。这部大戏不仅仅是一场视觉的盛宴，更是一次情感的碰撞。每个角色的成长和变化都将触动观众的心灵，让人在笑声和泪水中度过难忘的时光。85花争夺战的背后承载着更深层次的情感内核，将观众带入情感的迷宫。终极的高潮将给观众带来一场震撼人心的结局，每个人物的命运将在这场争夺中得以揭晓。这场大戏的精彩程度将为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，成为影视剧史上的一段经典。精彩不断，期待观众一同共赴这场绝美的85花争夺战。王一博音浪震撼，声音穿透力炸裂，彩排成为焦点。王一博作为如今炙手可热的顶级流量，一举一动都备受关注，而他这样的顶流最容易受到各大卫视的邀约。他参加湖南跨年，粉丝众多，彩排时也是声音穿透力极强，引发粉丝欢呼，引发网友热议。在湖南卫视的跨年彩排现场，王一博的出现无疑是最引人注目的焦点。他的出现让守在周围的粉丝们尖叫不已。即使是在彩排这种非正式场合，他也不忘展现出自己的专业素养，认真投入地与乐队进行配合，一丝不苟地完成每一个音符的演绎。随着彩排的进行，王一博的歌声逐渐响彻整个现场。他的声音清澈透亮，充满力量，每一个音符都仿佛在诉说着他的故事。粉丝们在场馆之外还能听到他极具穿透力的声音，
表示王一博唱功高绝，感染力极佳。除了舞台上的表现，王一博的颜值也是网友们热议的话题之一。他的五官立体精致，面似冠玉，气质出众，一双深邃的眼睛仿佛能够看穿人的内心。这样的颜值不仅让粉丝们疯狂，也让网友们纷纷表示惊叹和羡慕。随着湖南卫视跨年晚会的临近，王一博的热度也在持续升温。他的每一次出现都能引发粉丝们的狂热追捧和网友们的热议。作为顶流明星，他的影响力已经不仅仅局限于娱乐圈，更是在年轻人群中产生了广泛的影响。相信在湖南卫视的跨年晚会上，他将继续展现出自己的实力和魅力，为观众带来一场难忘的视听盛宴。王一博的音浪功力在彩排中展现得淋漓尽致，引发了广泛的关注和热议。他的嗓音之美仿佛能够穿透一切，激荡着人们的心灵，让人陷入深深的沉思。这次的彩排成为了大家期待已久的焦点，也为即将到来的演出增添了更多期待。在彩排过程中，王一博展现了令人惊艳的音浪技巧。他不仅能够轻松地驾驭高低音区域，而且在歌声中展现出极大的穿透力，仿佛能够触及每个听众的心房。这种音乐表达的深度和广度让人感叹不已，也让大家对演出的期待更加高涨。彩排不仅是一次对节目效果的检验，更是艺人展现实力和独特魅力的时刻。王一博通过精心的彩排，展示了自己的音乐实力和专业水准。他用声音打破沉寂，用音符勾勒出一幅绚丽的音乐画卷，吸引了观众的目光和耳朵。观众们在彩排中不仅聆听到了音乐的美妙，还领略到了王一博对于舞台的认真态度。他的每一个音符都如同雕刻般精致，每一个动作都展现出专业舞台演出者的风采。这不仅是一场音乐的演绎，更是一场对于舞台艺术的完美呈现。在音浪的翻涌中，王一博透露出对音乐的极致追求。他用声音打破了音符的束缚，用音律串联起一幅幅绚烂的画卷。这种音乐的震撼感不仅仅停留在听觉上，更深刻地触动了人们的情感共鸣，引领观众踏入音乐的奇妙世界。这次彩排不仅让观众感受到了王一博音乐实力的炸裂，更让人对他未来的舞台表现充满期待。在音浪的翻滚中，他不仅用音乐征服了舞台，也征服了每一位聆听的心灵。愿王一博在接下来的演出中继续奏响属于他自己的音乐乐章，为观众带来更多惊喜和感动。期待着他的表现，一如他的音乐，永远充满力量与美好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